10岁的时候，我爸爸妈妈离婚了，哥哥非要跟着妈妈。我是个女孩，顺理成章也判给了妈妈。爸爸每个月都会支付几万抚养费。妈妈离婚后再也没有出去工作，成天鬼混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带回来一个头发长长、吊儿郎当的男人。我敏锐地感觉到我们的噩梦要来了。后来，爸爸发现我们过得并不好，起诉妈妈，想要夺回抚养权。法庭上，爸爸和妈妈正在争夺我和哥哥的抚养权。我选择跟爸爸生活。妈妈歇斯底里地大骂：“小贱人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什么东西！你要滚就滚，谁稀罕要你？”我仰头对法官说：“叔叔，判完后，我能把冰箱里的哥哥一起带走吗？”